开盖加水。待水烧开后，打开蒸汽阀门，高压蒸汽会从蒸汽管道流出，进行打奶泡工作。蒸汽压力可调，最大可达9个大气压强，打出细腻奶泡。关闭蒸汽阀门，打开上水阀门。开水会根据压强从底部提升到顶部冲煮头，并且根据压强的逐步增大压力，冲煮出油脂丰富的现煮咖啡。关闭蒸汽阀门和上水阀门后，打开中心位置的蒸汽通道。锅炉内的蒸汽会从中心位置上升至煮茶杯里，对煮茶杯里面的茶叶或是茶具进行蒸煮或是消毒。因为压强的原因，蒸汽温度会在120度以上，不仅可以蒸煮出茶香浓郁的茶汤，更可以对茶具进行高温蒸汽消毒，避免了传统消毒方式的消毒不彻底、浪费水源的诟病。